一到楼里四处飘香，转眼看去，枝繁叶茂，花开正艳，让我忍不住驻足欣赏，还给他拍了几张，香气迷人，让人流连忘返。欣赏过后四处乱逛，偶然之间发现这边的也在开花，正是要和别人争艳。我忍不住走过来对他说，你身材瘦小，长势也不太鲜艳，为何要开花争艳？是不是在有意模仿？他很意外地对我说，我只是在自由的生长，随心的绽放，何来的模仿？我对着他上下打量，总觉得他没有上一棵树漂亮，花好像也没有上一棵的香。他笑了对我说，我只是自由的绽放，从来没有想过和谁争艳，你又不曾靠近欣赏我，又如何能知道我的花香？他说完我愣了一下，或许真的是我站得太远，没有闻到他的花香。